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杰克斯。相信有在关注我的朋友，在看过我之前的影片里，你们对冷气的基本知识已经有一定的了解，也知道 inverter 以及 non-inverter 的差别究竟是在哪里。但是在估计冷气的马力方面，大家还是会有点疑问。所以今天呢，我就打算用一间 intermediate 的双层排屋来做个例子，示范给大家看，究竟一间屋子我们应该如何去估计所需要的空调马力是多少。在这里就是我在网上得到的一个 layout 图，从这样的图我们可以估计得到需要的冷气空间到底是多少，从而我们就能估计得到我们需要的冷气马力。通常像是这样的屋子，我们就会细分成5个空间，那就是客厅与饭厅、客房、主人卧室以及2间的睡房。在这一集的影片里，我就先不和大家分享究竟是怎么去从这个图估计得到它的空间大小，因为它是需要一些技巧性的东西，而且是会有一点复杂。有兴趣的朋友们记得要关注我。那么在接下来的影片里，我将和大家分享从这种图我们应该如何去估计它的空间大小，从而我们能够估计得到它的空气马力是多少。那么这集影片你们就可以先大概了解，得到了空间大小之后，我们应该如何去估计空调的马力。在经过我的估计之后，客厅与饭厅它的空间面积为47平，也就是大约等于506方尺。而其他的空间呢，我已经省略它，把它放进了这个图表，以方便你们更了解它的面积范围。基于不一样的空间，它就会有不一样的用途。那么冷气的估计方式也会不一样，所以我们就会用不一样的冷气比率来做估计。由于客厅与饭厅它是属于一个比较通风的状态，而且它有一个非常大面积的玻璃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冷气比率最少要80以上才算是足够。然而，房间它是一个封闭空间，而且玻璃面积也较小，所以冷气比率通常是60已经是非常的足够了。再来就是主人卧室，主人卧室也是属于一个封闭的空间，但是它的玻璃面积也算是比较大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我们得放空气比率为70才算是充足。根据一番的计算之后，我们就得知这间屋子它每个房间需要的冷气容量是多少，但是它是以一个专业单位来做计算，它就是 BTU per hour， 和我们常见的马力单位是有所不同。但是我们知道一个马力是等于9600 BTU per hour， 从而我们就能换算去我们所认识的马力作为单位。简单来说呢，这间屋子它需要1台4.5马力、1台1.5马力以及3台1马力的冷气。看完这个影片，我希望它有帮助到你，更明白如何去估计一间屋子所需要的冷气容量。那么如果你还有什么疑问，请记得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在接下来的影片里，我将会和大家分享，用回这个例子，我们应该要如何明智的选择 inverter 还是 non-inverter。所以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请记得订阅我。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